红烧扁鱼。Thank you.
来，姐妹们，这回我家可是好长时间没吃鱼了，先来口鱼油，人人会辣酱做的。鱼泡，少说话，放着枪啊，看我能不能把这整个鱼吃了。妈，二宝哎，二宝干嘛呢？又嫩又鲜呢，看着又。没挑战过吃一根鱼。大儿子别让小弟推凳子。尾巴上刺儿多呀。你俩干啥？一直看我一遍。看你吃的香不香？